鸽子雄霸的窝里惊现两只大鸽子，跑了一个，这还有一个。那里边还有两只小鸽子，看见没？哎呦，我发现这个下面都掉了蛋，他们自己下的蛋都不好好藏起来，都会弄坏，就弄坏了。看里边小鸽子，看见没有？啊，这鸽子屋里真脏，我兄弟也不给它打扫了。免得瞅我呢，这个应该是它的原配。刚才那个小鸽子，一个小木鸽子跑了，不知道啥情况。因为他们这三个人过得倒是也挺融洽的。哎，后边是他的孩子，两只小鸽子。你看那个眼神，给熊爸眼神像不像？熊爸也跑了。对，他媳妇儿也跑了，就剩两只小鸽子了。啊，不逗人家了。